下来请收看《佛心花海》。各位大德，各位爱花的菩萨们，大家好，阿弥陀佛。今天呢，我想用另外一首的禅诗。这首诗呢，它是说：苔藓莲芽碧，幽兰满涧香。云深来此路，坐享一生凉。那我们在这首诗中呢，我们看到他说呢，整个墙壁上满满的青苔然后他可能在山中行走。然后他说整个山林里面幽兰满涧香，整个山林中有很多的各种的芳草，他说云深来此路，那个云好像帮他开出了一条路，然后呢他说坐享一身凉，在这样的空间里面自己觉得身心非常的舒畅。那在这样的诗的意境中呢，我们感受一下这个坐享一身凉的意境。那我们今天早上呢，我的一个学生，他每次在录影的时候都来帮我做化妆的这个工作啊，因为我自己不太会化妆，他都会帮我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化妆。然后他就跟我提到说，他最近刚好去丝路玩，然后他就跟我说，老师啊，现在的人出去玩哦，整个车子上都在讲黄色的笑话啊。他说我以前哦都会跟人家一起讲，我现在呢学了话以后，我就不再讲这些笑话了。黄色笑话了，学了花了以后，然后跟着老师到道场常常去插花，他说我就不再跟人家讲这些黄色笑话了，他觉得比较没有趣了，那我听了就非常的感动，我就跟他讲了一下，就是说我们人要适当的善修五戒，也跟他提到修五戒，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他会得到什么样的一个好的因缘，那他听了也满心的欢喜。那我想我们在这首诗中呢，我们提到我们的人生啊，那我们要希望我们的生生世世都能够非常的不能说完全的圆满，但是呢当下呢我们一定要去注意到每一个细节的这个部分啊。那我们一边来插座，那一边来看看怎么样去感受这种意境。好，那今天我用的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盘。好，那我先来加一点点的水哈。好，加了一些些的水啊，因为呢，这个意境中呢，我们还是要有一点点水的这个空间的感觉哈，因为它是形容整个大自然中的山景的感觉哈。好，我把它水稍微加一下下。好，那我今天呢用了一块这样的一个风化木啊，各位阿菩萨可以看到呢，这是一片。蛮特殊的这个风化木，好，那这块风化木呢，它可以做各种的造型的应用，好，那我自己蛮偏好去使用这些很特殊的这些材料哈。好，那这个风化木，当我把它立起来以后，它就会变成像一块山壁一样，好，而且很有特色哈。好，那我试试看，我怎么样把它定制哈？我先把这一块的这个。风化木把它固定起来以后，那我们慢慢的再来插花。那我现在需要运用两根的这个枝干呢，把它前后固定起来啊，那这样子才有办法呢，帮我固定这一块的这个风化木啊。那我先把它做一个固定。好，那我呢把这块那个风化木呢，各位阿花菩萨可以看到呢，我运用两支的这个木头啊，前后把它这样子把它夹住啊，然后把它固定起来。好，那这样子这块山壁就可以把它构图起来了。那各位阿菩萨现在可以看到哈，它那个感觉很有特色，
像那个千峰万壁的感觉哈。好，那我现在呢，在这个地方呢啊，再把它加一支这样的一个南天竹啊，因为其实我们平常呢，这个花材也可以用一些像黄杨啊哈，或者是毛杜鹃呐 那或者是松啦、或者是柏啦哈。好，但是在这个夏天呢，我想南天竹也是一个很好的花材哈，所以呢，我选用了这个南天竹呢做这个。山上的这个树木的感觉。好，那各位阿婆她现在可以看到呢，我加了一个这样的南天竹之后呢哈，她所感觉出来的那个线条的感觉，还有那个整个这个山壁呢它跟这个绿色的植物所形成的这个空间的美感。好，那我这边还有一支比较短的南天竹哈，好，我会把它做下段的部分或者做后段那我们来试试看。那我们在这个诗的意境中呢，他说苔藓连崖壁，幽兰满涧香哈。那这整个呢山壁上是满满的这个苔藓。我想这样的一个自然的山景呢，很多人在大自然中呢都有看过哈。所以有时候我们很喜欢在大自然中行进哈。我的一个邻居哈，也是一个我的好朋友啊，他每次就跟我讲啊，他虽然是一位女众，可是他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企业家。他每次都跟我讲说，他只要他的公司呢有任何的这个困难啊或者问题出现的时候，他说他就是要大自然中去走一走，然后呢走一走之后呢，他回来他就觉得说所有的问题好像都迎刃而解了。好，那各位阿花菩萨现在可以看到，如果我们今天纯粹只是差一个这个南天竹的话，可能它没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啊，就没有办法有这么美的一种意境。可是我们加了这个山壁之后呢，你们就会发觉，这个好像那个有山壁、有石壁哈、有就是有那个有虚有实的感觉哈、好，那它的空间感觉就很好。好，那我在下段呢，我后段的部分呢，我做一点向后伸展的一个杜鹃的部分。好，后端的部分。好，那我同样的在做这个南天竹的时候呢，其实呢它的这个枝梗呢也被我修饰了哈。好，那我现在做一点点后端的这个部分哈。好，那如果说我想要把这个作品做的稍微大一点点哈，那我可以做延伸到这个部分的地方哈，甚至是它的下段。好，那各位爱花菩萨现在可以看到，我从上段、中段一直到下段之间哈，所构图出来的一种空间的感觉。好，然后呢，我在还没有插其他的花之前呢，我先用一点点兰花啊。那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我今天呢选用了好几枝的这个兰花哈，因为在这个诗的意境中呢，其实我想有时候我们会觉得说，这是诗人自己创造出来的，但是我想他一定是身临其境的哈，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大自然中，我们会觉得真的是芳草非常的美啊，那每一个植物都是充满的那个芬多精，充满的能量的哈，好，然后充满的负离子的哈，所以植物呢，其实它对我们人哈，可以安养我们的精神，好，能够舒展我们的身心啊，而且它一直吐出这个很好的养分哈，来滋润我们哈，所以呢，植物呢，我们真的是觉得说啊，然后它可以隔离很多的病毒哈，所以。有时候在大自然中呢，你会觉得人身心非常的舒畅的主要原因就是这样子哈。好，那我加了一点点兰花哈，让它有一点点幽兰的感觉，就是在这个大自然中呢，有一些兰花，有一些兰草啊，生长在这个大自然中哈。好，再加一点点的旁边的地方，好，再加一个剑山，好，再加一个兰花啊。那我们这个作品呢，我们却全部都是以这个兰为主啊。好，那我们现在再欣赏一下整个画面跟空间的感觉。好，那我们借由这样的一个山壁啊，然后几朵的兰花哈。好，那我这边还有一支这样的一个兰，这样的一个石斛兰哈。好，让我让它后段呢也有一点点的兰花。好，向后段的地方，好，然后在下段呢，我来收一下下段。那各位阿婆萨可以看到，我现在手上的这个，是块木，
那块木也是非常这非常香的花材，而且块木的叶子很美啊，它的那个形状非常的漂亮啊，所以有时候我们都拿块木的叶子在我们办茶会的时候啊，然后来做那个茶食的装饰啊，那感觉上非常的好哈。好，那我在下蛋的地方用一点点的块木叶来做一点绿色的一个表现啊，跟收它的基盘的这个部分，这个作品看起来非常的大哈，但是它，其实讲起来算是蛮简单的啊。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呢，它有一块这么大的一个风化木来做它的这个它的这个作品的这个装饰的感觉哈。那同时也把这个作品呢，它的那种力量啦，然后特殊的地方呢表现出来。好，我用一点点这样的花材啊，来用它一下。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后段，好，看看是不是我们再加一点点的杜鹃哈，做它的后段的这个部分。好，那各位阿花菩萨可以看到，哇，我现在加了这个杜鹃以后，就真的是美极了啊。这个侧面的地方哈，那在这个地方呢啊，我也再加一点点的杜鹃啊，让它有一点点延展开来。好，那这个杜鹃一上去之后，这一边的蝴蝶兰啊，就更显得它非常的苍翠了哈。好，那我在插好这样的一个作品之后呢，我可以加一个这样的一个仙翁。一个仙翁，就好像我们世俗的这些人呢，有时候我们会累了倦了，然后我们想走进大自然的感觉哈，所以我在旁边再放置一个这样的一个仙翁哈，感受到它慢慢的要走入这个大自然的这个场景的感觉。好，那各位阿婆萨，现在我们可以欣赏一下下哈这个作品哈。好，那这个作品呢，其实它让我们感受到就是其实我借今天的这个花，把它定名叫幽兰满涧香啊。那这个诗呢，它是这样说的，他说：“苔藓连崖壁，幽兰满涧香。那云深来时路，坐享一生凉啊。”那其实呢，过去呢，我常常用“坐享一生凉”来形容这样的一件作品。那除了“坐享一生凉”之外，我今天比较想要诠释的部分就是“幽兰满涧香”。好，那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呢，我们在任何的生活环境中，我们懂得是经营自己这个身边的这个芬芳的场域。好，就像我们刚刚提到五戒啊，当我们不要是去吃众生的肉，那我想我们的身心都是非常清香的。好，那也不去跟这些众生有任何的恶缘啊，这就让我想到我有一个学生啊，他是专门在卖香的啊，他在卖香呢，然后呢，他说他刚开始的时候他没有吃素，可是他到道场去的时候呢，那个师姐每次都跟他讲说，你在做这个香铺的工作，你最好不要吃荤，最好能够吃素食。他说他觉得好奇怪，那个师姐呢，他也不认识他，然后呢跟他也不熟，他怎么知道我吃荤或吃素？可是过了很多年之后，他开始吃素以后，他说他发觉为什么那时候师姐知道他吃荤，因为他说呢，吃荤的人身上真的是有一个不好的味道，所以他说他那时候觉得好奇怪啊，他的师姐一直告诉他说，你卖香做香铺的人怎么还不知道要吃素？所以我们刚刚提到幽兰满涧香，其实我们不要说跟众生结恶缘这一点，那当然这个是一个慈悲心，非常重要的慈悲心，但是更重要就是说自己的身心能够散发出一种芬芳，好，那我们就可以跟诸佛菩萨、诸佛善神是相应的。好，所以我们借由这个今天讲的这个诗呢，那在谈到我们平常我们在受戒的时候，那当然五戒的每一个戒都是可以让我们四周呢都是幽兰满涧香的啊，就像我刚刚我们那个化妆师跟我说的，就是说我们觉得讲黄色笑话的时候，当时觉得好像蛮好玩的啊，可是呢讲这样的话让人家觉得非常的不舒服，听的人也觉得非常不舒服啊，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去经营一个这样的一个生命的意境？那禅师留给我们这样的一个禅师啊，那我们随时在四周生活起居中啊，那把它应用啊，也用来插花啊，用来自我做一些检讨，我觉得都是满心欢喜的。